讲到违规记点新制度，去年实行了后，会当互民众检举，却引起职业驾驶的反弹。行政院会今日通过修正草案，罚金伫咧1200块以下，较小型的违规，包含骑奥多摆使用这个手机停伫咧过路线等等10项违规，袂搁再受理民众检举。这草案也要送到立法院审查。不过，路权团体是真不满，强调要发起抗议行动。 道路上牌临时停车，也是停伫行人穿越道，未来无搁受理民众检举。行政院测试通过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修正草案，加10种最高罚款1200块的道路违规，定义做较轻的违规，包括骑机车无戴安全帽、手提行动电话伫讲话，也甲汽车驾驶伫开车时阵点烟、食烟，影响别人行车安全。另外，伫桥、磅空人行道，包括顶仔骹行人穿越道、快车道临时停车，也有违规占用身心障碍专用停车位违规停车，这10项违规行为无搁受理民众检举。 轻微违规的这一个项目的一个部分的话，我们会在这一个就是条例送立法院审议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同步会来这一个办理，会预告这个30天。 大概30天的一个时间，让大家这个外界有充分意见的一个表达。交通部表示，修法虽然限缩民众检举项目，但过未降低执法的强度，违规行为拢会处罚款，而且依照情况、依照规定吊扣也是吊销驾驶的执照。对这代志，行人零死亡推动联盟是批评。交通部伫咧修法前，也搁找民间团体伫开会，结果也是决定安尼做。未来要发动北中南串联抗议，无要互立法院通过修正草案。交通的环境是如此的危险，没有被改善。 又要去开放这么多的违规行为，本身就非常不合理。但交通部却无视我们的抗议，还是执意要一意孤行。违规不是合理的哦，违规也不是对的，只是在任何的法定制定下面，其实都应该要考虑到每一个行业以及交通安全上面。 两边的一个平衡。这个修法嘛，降低记点冲击，放宽自费道安讲习抵扣记点的限度，由1年抵扣2点提高到4点。对这样代志，台北市机动车驾驶职业工会认为，部分因为营业秩序违规，会当免受检举也是记点，这是减轻职业驾驶的压力。对修法引起职业驾驶加路权团体无共意见，交通部长王国才回应，这是现阶段道路交通环境改善前的暂时做法，希望伫道安甲平稳会当找到平。 所来立法院审查期间也是会使讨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